啊，阿珍，这刚要从我这边开了哈，因为我们的还有等一下表演完哈，不能走，因为老师说要照一个团照哈，来由我这边先哈，好不好？好，由你们来，访问一下美女。好，只有我们现场最最重要的是雅珍，就是无论不重，希望有兴趣的同学们乡亲们都可以与我们一起同乐哦。哦，上来，请假睡哈，我半夜嘛要来喝啦哈，好，谢谢雅珍。 我们林真一定是老师，对不对？字正腔圆，来。那多的大的弟弟吗？哦，真的很棒哈、哦！来，四妹，欢迎。好，来换我们来到我们这边这位大哥来。祝大家身体健康。 好，谢谢。好，谢谢。他们要表演的歌曲是《花心》，还有《花姑娘》。花心，他们谢谢。好，不要先等一下，等这个音乐先听一下。好，好了，来，我们今天来到大甲镇南宫哈，那大甲妈祖呢哈，它已经有好几百年的历史了哈。
那个桃李满天下，对，桃李满天下，哎、欸，桃子快有了嘞，啊，桃子都有了，桃子，对，都开花了。我们老师给我们点念一下，对。今天晚上呢，非常感谢在场的每一位好朋友啊，厚礼无论合唱乐团在此深深的一鞠躬，谢谢大家。我们今年大甲妈祖的9天8夜好初巡的主题是祈福，好，希望我们在场的每一位好朋友呢，好，除了祈福之外呢，还能够念福，然后呢再造福，好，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一整年在我们大甲妈祖的庇佑之下呢，身体健康，平平安安。谢谢大家。那今天晚上呢，除了感谢现场的各位来宾之外呢，我最最最要感谢的是我们厚礼无论合奏团的乐团的每一位团员热情的参与，还有我们前面来师姐，对啦，师姐阿弥陀佛。我是四妹，我又排行老四啊。因为我只记得我18岁，我想说应该没有人比我年纪还要小。我是奇怪，我的字典里面好像只有18两个字呢。好，那另外呢，也要六姐，感谢我们的六姐，六姐，谢谢你们啊，因为他们两个呢，让我们今天的晚上的活动呢，更加的怎样？加分，好，让大家都非常的怎样呢？开心，非常的快乐，非常的喜悦。哎，对。好，谢谢大家。好，再次谢谢我们的智慧老师，谢谢我们的十八公牛，对，智慧老师。下一首歌是什么？啊？对对对，我就说我是八嘛，你硬要说我是28，你八八哦，十八，我们主任才知道十八公牛真的。我是很习福，看我心在在，我很习福哈，很习福，对对对对，来，十八姑娘最后一首要走，对不对？对，好嘞，掌声鼓励，十八姑娘。十八姑娘这个表演完要大合照，所以所有的学生不要走哈。好，谢谢。好啦，这我们可能是妈祖也舍不得我们走，好，来，好像对，这个真的是妈祖的意思啦，好啦，来，这个应该，其实到最后是我们的主任舍不得我们走，因为刚刚说我刚刚说台中市的市民都可以到他们家去吃鸡排，他现在舍不得我们回去了啊，好啦。